出来及记第33章，上主命令子民离开西奈山。上主对摩西讲：你甲你对埃及带出来的人民，着对遮出发，去迄个我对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立誓，永远袂赏赐因的后代的土地。我要找使者伫你的头前，要将迦南、阿摩利、赫、比利洗、希米、耶布斯遐的族赶出去。恁着进入迄个留恁甲蜜的地，毋过我无要亲身甲恁做伙去，因为恁是心硬固执的民族，才免我伫路年甲恁消灭。人民听到这个歹消息，就非常伤心，无人装他打扮。上主对摩西讲：你得甲以色列人讲，恁是心硬固执的民族，我若甲恁做伙，就是一时仔久，一定会甲恁消灭。但恁得将身躯的装饰品剥落来，我会决定要安怎对待恁。以色列人对离开何烈山以后，就将身躯的装饰品拢剥落来。摩西入会幕。摩西伫营外有遐远的所在搭一个布棚，伊甲这个布棚叫做会幕。所有祈求上主的人，通去营外的会幕遐。摩西要去会幕遐的时，所有的人民拢起来徛伫家己布棚的门口，看摩西进入会幕。摩西入会幕的时，云条降落伫会幕的门口，上主就甲摩西讲话。所有的人民看到云条降落伫会幕的门口，就拢起来，伫逐个人的布棚门口跪拜。上主甲摩西面对面讲话，亲像人伫甲朋友讲话。摩西倒转来营内的时，跟随摩西的少年人伦的囝约书亚无离开会幕。上主应允甲子民同在。摩西对上主讲：上主，你有交代我，得带这个人民去迄个所在，毋过你无互我知，要派什么人甲我做伙去。你只有甲我讲，你指名警告我，阁真意爱我。你若真正意爱我，求你将你的道路指示我，互我认捌你，通得到你的恩典。求你画记伫这个民族是你的子民。上主讲：我要亲身甲你去，互你安心。摩西对上主讲：你若无要亲身甲我去，就毋通叫阮对遮上去迄个所在。阮要安怎知你有好款待我甲你的子民，兼毋是因为你有甲阮做伙去，互我甲你的子民甲地上万族有分别。上主对摩西讲：你讲的这项代志，我会做，因为我意爱你，阁指名警告你。摩西讲：求你互我看见你的荣光。上主讲：我要伫你的面前显示我一切的水，一切的好，阁要对你宣布上主的名。我要怜悯我爱怜悯的，体贴我爱体贴的。伊阁讲：你袂用得看我的面，因为无人会当看见我，要画我。上主阁讲：你来徛踮我边仔这块石盘顶，我的阳光经过的时，我要甲你下伫石盘的芳，用我的手提甲你遮地，听候我过去。然后我要甲我的手揪转来，你就会看见我的脚趾片，毋过袂当看见我的面。